这是一只叫皮蛋的小鹦鹉，因为又皮又爱捣蛋，所以大哥给它改名叫皮蛋。皮蛋的皮蛋生活要从皮开始，这个小小的水瓶已经阻碍了皮蛋的视线，必须放倒。这个小小的勺子既然用不到，就必须扔掉。再多的勺子也给扔掉。必须扔。扔完勺子推瓶子，推着瓶子找勺子，快乐的一天又开始了。新鲜的植物是补充体力最好的食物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体力过剩怎么办？那就放进炒锅里凉拌。只有爬到高处才能保住自己的小命，但是爬这么高，肚子肯定已经饿了。正所谓好吃不过饺子，好玩不过瓶子。吃完饺子填饱肚子，再玩瓶子。你以为这就结束了吗？这只是刚刚开始。求推荐小鸡炖蘑菇的做法。